富二代人傻钱多，非要在别人养鱼赔钱的时候包下5000亩鱼塘，还只用120亩养鱼，结果却靠120亩鱼塘一年捞出上亿元，这其中有什么猫腻？王伟在他30岁的时候放着安稳生活不过，突然决定要将家里的千万资产全部投入到养鱼行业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当时烤鱼十分流行，而回鱼肉嫩刺少，在市场上一直很受欢迎。王伟发现随着烤鱼的菜品开发，回鱼的销售一直是稳中有增，所以他断定这种鱼有一定的商机。王伟通过市场调查后发现，回鱼市场在国内还没有饱和，而且全国的回鱼市场仅算内销就大约还有500亿的市场空间，而且每年需求都在以 10% 的幅度增长，但养殖回鱼并不新鲜，当时已经有很多人开始养殖回鱼。而王伟作为一个行业新人，怎样才能弯道超车呢？2016年王伟租下了1500亩的鱼塘准备养殖回鱼，可他养鱼的方法却跟当地的养殖户完全不同。王伟养鱼用的是循环水养殖模式，鱼全都养在不锈钢的流水槽里，靠着里面的推水装置，回鱼可以24小时不停流动。循环水养殖模式让王伟实现了高密度养鱼，1.5亩的水塘就能养殖15万斤的回鱼，而普通养殖户养回鱼一亩只能养1500斤左右，他一亩鱼塘的养殖量相当于普通养殖户100亩的养殖量。而王伟第一次看到这种流水槽是他在苏州考察时，留给他的唯一印象就是这种养鱼方法特别赚钱，这让王伟十分心动，所以当他回来后就将这种养鱼方法应用到了回鱼身上，等待着第一次回鱼的大丰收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流水槽的养殖模式带给他的不是财富，而是一个大麻烦。富二代人傻钱多，非要在别人养鱼赔钱的时候包下5000亩鱼塘，还只用120亩养鱼，结果却靠120亩鱼塘一年捞出上亿元，这其中有什么猫腻？王伟发现他养了大半年的回鱼在个头上却是天差地别，最大的一条有5斤重，最小的却只有1斤不到，甚至还有很多回鱼被饿死，这让王伟非但没有赚钱，还亏了200多万元。同一亩鱼塘养的鱼为什么会出现鱼的大小不一，甚至还有很多鱼被饿死的情况呢？原来对那时的王伟来说，给鱼投喂饲料就是一个难题，因为流水槽养鱼的密度太大了，而这种老式投料机不仅饲料撒不均匀，速度还慢，喂一顿就需要2-3个小时，往往上面的鱼都吃撑了，下面的鱼还没有吃到。当时市面上并没有适合流水槽高密度养殖的投料设备，不解决配套设施的不完善，就没办法开展它的养殖计划。于是王伟决定自己动手设计，只有喂料均匀又快速的投料机才能把流水槽养鱼的优势发挥出来。王伟在仓库研究了近1年的时间，设计出了新的投料机，他通过管道可以把饲料送到池塘中心投喂，1分钟能投料100斤，效率是老式投料机的10倍，投得又快又精准，能让鱼塘内的每一条鱼都能吃到，半个小时就能结束投喂。经过1年的摸索，王伟的回鱼在高密度情况下也能吃饱吃好，但新的问题随之而来，鱼吃饱了排泄物就多了，在流水槽的这些回鱼一天光饲料就能吃20吨左右，粪便都好几吨，如果不能解决鱼粪的问题，任由它污染水质，那么高密度养鱼就是一个笑话。王伟的第一招就是利用推水器让废水快速从流水槽中流走，但这样还达不到王伟对水质的要求，它能够让废水流得更远，逐渐净化水质，最远可以循环3公里，而这就是王伟高密度养殖一亩回鱼能卖100万的关键所在。他是怎么做到的呢？原来王伟为了水能更好的循环净化，他 98% 的水面面积都用来做净水，当水沿着导流坝流动时，水中的排泄物就会被净化区的鱼蟹和浮游生物净化吸收，再回到流水槽时，水质就有了质的变化，这样一来水质也就有了保障。更让王伟惊喜的是，在流水槽里回鱼因为不停的流动，肉质有了很大的提升。2019年王伟终于养出了让他满意的回鱼，流水模式养的鱼不仅体型好看，而且出肉率高，跟普通池塘的回鱼有明显的区别，就连肌肉也天差地别，
普通的回鱼肌肉发黄，而流水线的回鱼肌肉晶莹透亮，这些优点让王伟的回鱼在市场上脱颖而出，一斤比别人贵五毛钱，还供不应求。2019年王伟就卖出了300万斤回鱼，年销售额3000多万元。等到2019年底，他又将基地扩建到5000亩鱼塘，流水槽也增加到79个，一共120亩，能养殖1000多万斤的回鱼，成为全国最大的流水槽回鱼养殖基地之一。但王伟并没有满足现状，王伟接下来的一个举动让全国的经销商抢着买他的鱼，也让王伟的回鱼一年能卖上亿元。他到底干了什么呢？富二代人傻钱多，非要在别人养鱼赔钱的时候包下5000亩鱼塘，还只用120亩养鱼，结果却靠120亩鱼塘一年捞出上亿元。这其中有什么猫腻？原来王伟解决了回鱼的行业痛点。回鱼一般用来做烤鱼、纸包鱼等等，而烤鱼餐饮店需要的规格在2.5斤到3斤之间，对于经销商来说，规格越整齐就越能多卖钱，可这恰恰是经销商的难处，因为想要收购规格整齐的回鱼实在太难了，而这都是由于回鱼的特质导致的。回鱼的背鳍十分尖利，而且没有鳞片，所以在挑选规格时，回鱼会产生应激反应，从而导致扎破鱼身，造成感染生病甚至死亡，所以会产生很多损耗。而人工挑选效率又低，所以回鱼规格一般差异很大，这也让经销商们非常头疼。我们回鱼主要是讲究规格，没有规格就没有市场。这样一来，即使经销商想要规格整齐的鱼，也没有养殖户敢打包票，他们销售回鱼都是统一捕捞、统货销售，很难去细分规格。王伟发现这个行业痛点后，自己想办法给解决了。经销商想要什么规格的回鱼，他都能提供。王伟是怎么做到的呢？原来他的动手能力再次帮助了他。王伟自己设计了一种分鱼器，一天就能挑出10万斤鱼。而回鱼通过筛网，小规格的鱼会通过下面的管道回到流水槽，而符合规格的回鱼直接进入网箱卖掉，全程不离水。王伟通过这个分鱼器挑选回鱼，对鱼不但没损伤，精准度还高，只要经销商说出规格，他都能精准供应。等到2020年，王伟和20多个经销商达成长期合作，还跟一些连锁餐厅合作开发出新菜品，用一条鱼做成鱼片、鱼排、鱼饺等菜品，一条2.5斤的回鱼能卖到128元。2020年王伟一共卖出回鱼1000多万斤，年销售额1亿多元。他靠自己的努力和智慧不断攻克养殖难题，让原本不赚钱甚至赔钱的回鱼养殖变成了一个聚宝盆，实现了养殖的现代化。王伟的经历对你们有什么启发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